今天呢，我来到了 KSV 这个城市呢，给大家拍一套2022年全新的这套独立大别墅。那这套房子的风格呢，是一层楼加个地下室的格局，然后它是非常大的一个占地，它跟前面一排房子呢差不多，是非常宽的这个间距，占地0.22个英亩，室内面积呢4358尺，五房四卫，地下室基本完成了。然后挂牌价呢是94.79万，每个月的物业是50块钱。那我们现在来看这个小区的环境吧。这些房子呢，这个街道都是今年刚完工的一套大别墅。然后这里呢就是由它的山脉，非常漂亮的山景房，冬天下雪的时候特别舒服。看出去都白白茫茫的一片，然后这个小区所对立的公立学校非常的不错，它的高中呢是公立高中是10分啊，满分是10分，那么它是10分的一个学校，初中的学分呢也非常高，公立初中的分数是9分，小学就一般了，小学是5分。那我们现在进去看一下吧。这里是进来的一个 porch 入口处啊，非常漂亮的一个玻璃门，采光特别棒。进来以后呢，左手边是一个升级的一个敞开式的一个 office， 在这个位置，走道呢非常的宽。我们看右手边，右手边呢有一个房间，先看一下房间，这个房间的 size 也非常不错。一进门的右手呢是一个房间，房间旁边是一个 full bath， 全卫生间。然后再往这边走，映入眼帘的就是一个非常漂亮的一个高的厅。它这个厅呢，一层楼的楼层是9尺高，像厨房那边就9尺高，这里客厅的话呢是11尺高，很舒服。然后我们现在往这边走，这里先看一下，这里呢就是一楼主卧的一个空间，房间呢是非常大的，里面就是主卧的卫生间。双胎盆，豪华浴缸，比较一个大的一个 shower room， 里面呢就是衣帽间， size 相当不错。然后这里呢就是出来右手是一个马桶的空间，给人感觉呢走进这个房子感觉非常的好，非常的舒服。然后它这个整屋啊做了很多的升级，比如说它就用非常不错的复合地板，厅这一块呢 family room 用的是地毯，然后墙面呢做了一个壁炉的升级，很不错。然后电视呢就是挂在这面墙上，挑高的有一点的楼层。我们看厨房的空间吧，厨房呢做了非常大气的一个非常长的一个岛台，岛台的当中呢有个洗水池，然后做了很升级的这些通透的这个玻璃，我非常喜欢看这个家装部分升级的细节，很能彰显品味的这些小东西。然后这里呢墙上做了很多的插头，可以放一些小电器，比如说咖啡机、面包机，然后是比如说还有是电水壶啊，一些小小的家电。电饭煲啊都是非常实用的。这里呢就是一个预留的冰箱的位置，这里就是上下烤箱，最上面是一个微波炉，所以说它是双烤箱。那么走这个空间呢，这里看一下有点暗，右手边先看一下，右手呢这里是一楼半个卫生间的空间，在这里就是客人上洗手间的位置。这里面呢就是一楼的一个洗衣房，因为一楼有两个套间嘛，套房两个卧室。让我们车库看一下，这里是车库门进来换鞋子挂衣服的地方，车库呢就是这个空间，三个车库也是非常不错。再往这边走，这里呢就是餐厅的空间了，采光特别棒。这套房子的厅是朝南的，对，应该是朝南，所以采光很不错。这里面呢这扇门就是食物储藏间，
放吃的东西的地方。那我们去看一下这个院子吧。这一排房子的院子呢，地呢都是会比较大，然后小马路对面呢都是院子都很小了，就有点像 townhouse 院子，但这个院子是很舒服的一个院子，很大的一个。看一下，这里是侧院，这套占地是 0.22 个 acre， 所以说它的院子相当不错。看一下，这就是房子背面的样子，很不错吧？它是个一层楼加地下室的一个格局。这里院子很不错，草地铺好，有很舒服的一个大院子，很适合后面养几条狗狗，然后这里 patio 也给你做好了。我们去地下室看一下。其实 Caseyville 这个城市的位置呢，是在盐湖城 downtown 的再往北边过去差不多20分钟左右的位置，20分钟，所以说去 downtown 也是非常方便的。而且这个城市呢，都是以大部分以白人为主，小区的治安特别的好。你进来啦。好，我们去地下室看一下。这套房子一共是5房4卫，所以地下室有3个房间。我们下去看一下。一下来这里呢是一个 family room， 很大很舒服吧，很大的一个房间，一个厅。然后我们先往右边走，右边呢有2个房间，在我左手呢是地下室的第一个房间。它每个卧室的房间都是超大的，很舒服，超大，地毯呢也弄得那种比较高规格的高质量的地毯了。这边走，这里还有2间，所以这里一共3个房间，采光都相当棒。然后这里是地下室共享的卫生间，一个 full bathroom。 Yes OK。啊，然后这卫生间旁边呢还有一个卧室，是这样子的，格局非常的简洁明了，很舒服。真的，就是这个门是一些架子，这个应该是机房，哦，食物储，cold room， 叫 cold room， 上面也有换气的空调，所以说这个可以作为一个健身房去使用，也是可以的，后期可以改造一下。装修一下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这里就是格局非常的舒服，这就是一个大的厅。Hello， you hide there。然后这里看一下，这里呢就是食物储藏间，嗯，在这个位置还不错。那这扇门就是应该是机房的位置，机器设备间。所以这套房子呢我觉得还是相当满意的，卧室呢都是不是说分的七零八散的那种，都是比较集中的，还是住起来呢也是非常具有实用性。以上呢就是今天的视频内容。然后 Caseyville 这个城市呢，它也是非常怎么说呢，也是一个比较漂亮的一个城市。然后呢它离 downtown 呢也是非常的近的啊，差不多是20分钟的左右位置，往南开去 downtown 盐湖城市中心20分钟。然后呢这个城市呢小区治安非常的好，学校也非常好，它中学是9分，高中是10分的公立学校的学分，小学稍微差一点，小学是5分。其实在犹他州啊，高中的话要满分10分的学校是非常少的，非常少的。那这样一套房子又是大占地，又是里面的格局非常的干净清楚的这样的房子呢，其实也是很难得。要又是新房，学区呢又要10分，又要是新房，那真的是不多。那如果大家对这样的一套房子感兴趣的话呢，或者在盐湖城有置业需求的话呢，欢迎与我取得联系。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